啊，这个招还是接了哦。欢迎我毛总。哦，今天我二号嘛，没弄到，没弄到。啊，不要乱讲啊！啤酒大哥，啊，你拿任何人讲都不要拿王美丽跟我讲啊！我跟王美丽是朋友，然后我跟她老公也是朋友，然后开不得玩笑哈。对不对哈？你看哪个时候把娃儿没有什么时候把娃儿拜过我的，晓得吗？哪个动我就说。这个东头，这个东头。嗯。动静大嘛哈。他娃儿没有拜给我的。中了就对了噻。好的，感谢大哥啊。哎呀，累求得很呐。欢迎小夏兄弟。他不吃啊，他得有动。你三兄弟，大兄弟啊！哇，好大的动静，这是黄山不小。啊，也不小啊。那会儿水这些黑些确实嘛哈。秦日北都戴面具了，用钩子钓，不要开玩笑了，钩子啊！哎呀，秦日北说实话，他自己整自己啊，哪敢要的嘛？那样子，肯定要封脸了，不封脸，我以前都说过这个事情，那样子搞，必着啊！你找我呀？上一边到不跑，终于空了空间了。你不码票啊？我不知道他怎么打呀，我怎么码票嘛？我不知道他怎么打。啊，我问一下他。啊，切磋一下啊。怎么打？你说吧。等等，你们说一下啊。他说不打了，悠悠说不打了。悠悠怕他说还不如送给你算了。对，我说直接送给你算了，打不了。那要不我们拉一个人来打嘛？我打3个呢。我把阿勇拉过来打。阿勇他不打。阿勇他不打，我们连了的。他不打了吧？他吃饱了。双打打不过你，真的双打打不过你。对，跟你对打绝对打不过你。我看一下，你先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我现在有点混乱，根本。哎呀，大家都打的都没得脾气的啦。是我们本来现在人也少了。我问一下，问一下阿勇。你问一下吧。阿勇他都不接了。把小杨拉上来吧。哪个？小杨啊，等一下，我找他，等一下。啊，小杨。哪个小杨？哎，给我拉上来了。Hello， 小杨3个人打，小杨3个人打。3个人哪个打嘛？你跟拐老板。杨照片。跟拐哥我跟拐哥那个。快点喽！二娃。人就是这样。待会儿他打我要拿这么高，待会儿他是中间那个。我们说的是打3斤。不，又看不到。哎呀，小杨嘞，打3斤，我让问了，哎呀，怕球，我今天我打了长输啊。
然后你找我们打，不是在3斤3个人那个打吗？哎，这样2斤的3斤，2斤的3斤，打小一点，对，打小一点。 2斤的3斤，要不？第一名赢啊！还怕啥子嘛？我说实话，我1、2名赢吧， 1、2名赢吧，第1、2名赢，赢15斤，抓冤种，要么抓冤种。还抓冤种啊！